打一条桩，打了一下又停，打了一下又停，不是检查就是说其他问题。现在下班了。这个挖机在敲这个，在敲这个水泥柱啊，因为它挡到了。倒了。敲掉了就好点了。不用老是碰到，不用老是担心碰到。这个柱子以前放在这里都不知道是干嘛的。这个挖机就是想把它直接挖起来，看一下能不能挖起来。太重了，挖不起啊，要推。把它推掉了，就不用担心，老是担心屁股那里，老是担心碰到。我把它立起来，立在这里了。